4+5加入音效，音效可以让影片更生动哦。请将专案档案分页中的音效 Countdown 拖移至影音轨2中。拖移完成之后，听声辨位，剪辑。听到 6 即按暂停。在音效档上按滑鼠右键，开启快捷功能表，点选切片，保持右侧。切片完成后，再将音乐档拖移到适当的位置。拖移完成后，播放看看它的效果。这样效果是不是很棒？紧接着将背景音乐 Bar 拖移到影音轨2。拖放完成之后，再将 Bar 的背景音乐放到适当的位置。你可以利用时间缩放滑杆观看整部影片的外观。那在过长的音乐，你可以进行裁切。这时候你也可以用时间标记，快速的找到片尾的地方。在声音档上按滑鼠右键，再点选切片，保持左侧。剪辑完成之后，在背景音乐 Bar 上按滑鼠右键，开启快捷功能表，请点选音量，整个剪辑，淡入淡出慢。这样子可以让剪辑过的音效在播放时有较佳层次跟较好的效果。有时候电脑效能比较没有那么好的时候，就会出现这样子的画面。没关系，等待一下，完成演算即可继续进行剪辑。你可以自己再制作一个片尾字幕。图片跟图片之间，或者是字幕跟字幕之间有重叠的部分， OpenShot 自动会帮您做一个转场。所有的编辑都完成之后，你就可以把你的影片汇出，上传至 YouTube。